沙鹿社区发展协会长期办理社区关怀据点、老人共餐等活动，却因为当地苦屋活动中心只好租用原先是沙鹿综合医院的空间，当作长者活动的空间。不过因为租金昂贵，在协会的号召下，十多位志工妈妈自愿参加协助，在每周三早起做手工包子贩售，加减补贴经费，才得以让据点延续下去。志工妈妈端出一笼刚出炉的五谷馒头，现场香气四溢，接着再将一颗颗馒头整齐摆放吹凉，让包子定型。一大早志工妈妈们忙进忙出，从搅拌包子、包馅全部都自己来，鲜肉包、芝麻包、黑糖鲜奶及五谷馒头，这五种口味是沙鹿社区妈妈们为协会募款推出的餐点。五谷鲜奶、花糖啊，还有包子，以前有做地瓜，现在没有了。八点半，差不多快要九点就开始做了。嗯，嘿。太好了，还好了。要不是做很出力的东西，为什么会跳呢？我们的馅是我们执行长特别精心去调制的。我们一直试，一试再试，试到觉得最适合大家喜欢的口味，我们才开始贩售。那包子成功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在开发我们的芝麻包。协会目前租用原先沙鹿综合医院的场地，一个月高达近4万元的租金，加上人力和成本支出，让他们倍感压力。因此，志工妈妈们一同做包子补贴支出，意外获得不错的回响，一天可卖出上百颗，每周三制作一次，一星期可替协会增加2到3千元的营收。那后来因为我们的社区活动中心被收回去了，那没有活动中心，然后公所也帮不上什么忙，后来我们就自己找了这一个房子，这个房子是蛮大的，还不错，可是它的租金很高，非常高，一般社区很少人会租到这么高 的租金，那我们现在就变成说，就是利用这个馒头的盈余 来支付我们 的租金。争取多年的活动中心迟迟没有下文，让地方是很灰心。志工们只好大家团结卖包子，自食其力筹租金，用一颗颗的爱心包子守护地方，凝聚情感，让照护老人的空间得以永续。记者浪威台中采访报道。